那这个我尽量把今天这个重点来跟弟兄姊妹传递。上礼拜义牧师呢讲了这个蛮重要的圣灵充满的生活哈。那我今天换个方式来请问大家一下哈，那个很快这个请大家这个举手表达这个。我很快讲啊，你不要想太多，你就直接回啊。在我们当中有被圣灵充满过的举手看一下。好，刚刚好，放下。在我们当中有被圣灵击倒倒在地上的举手看一下。好，请放下。在我们当中，因为圣灵充满，所以你每天不自觉的嘴角往上扬45度的举手看一下。放下。在我们当中，因为有圣灵充满，所以即便你周围的人都皮皮剉。怕失业、怕没钱、怕健康、怕家庭的时候，你仍然可以跟大家说：“明天啊，我们可以信靠主耶稣的。”这种举手看一下，好，很好，放下。好，那其他人是怎么回事？好，我不是要给大家留，你等一下听我讲，你就知道我为什么问这些问题哈。其实哈，刚才你们举手已经比我预期要多了，很赞，很赞。可是呢，我坦白说，我很清楚知道，在我们当中呢，包含我自己在内。你如果一下要我回答那些问题，然后非常要我很确定的说，我有浇灌式的圣灵充满，或者充满式的圣灵充满，我还不见得能够立刻答得出来，因为我一向觉得我在这方面呢是蛮钝的，你知道吗？我这一点呢就必须给我太太一点 credit 哈，这个我太太是那种收发极为敏感的哈，就这个一下就能够领会的哈。那我通常觉得说，要奇怪，怎么你启动的这么快？我怎么就在慢慢哈？所以我一向觉得我不是很敏锐的。可是今天的信息，我要跟大家讲，这一个被圣灵充满的事实呢，不是少数人，不是所谓的特别属灵的人，不是一些好像神特别爱他。你知道我以前有那种感觉，就是说，嘿，怎么他又倒了？是不是神特别爱他？这样啊，那个。我讲这话你就知道，到现在为止我被人家暗示了，我从来就倒不下去，好奇怪，我真的后来我放弃，我说我好想倒下去，可是还是没有啊。但是我现在知道一件事情，我不论有没有这些，我不论有没有搞懂这些，神都吩咐一句话，他说你们要被圣灵充满，这个不是一个真正的好像可有可无，也不是一个特权。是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得着，而且该做的事情。而且神其实正在提醒我们，他说：“我必然要小心，你顺着什么下去投资哈，你最后就会收到什么果子。你如果今天顺着圣灵去投资，你就会收到生命；你顺着情欲下去呢，就会收到灭亡。所以我们今天这个不是开玩笑的事，我真的要，不论我刚才问的那几个问题，其实只是要引出你里面去思考说。我决定要过一个什么生活，以至于最后我这个人，不论我这个去建筑，或者是我们日后服侍人的时候，人家可不可以从我身上看到我生命投资的结果？我们今天问的是这个问题。OK， 我来读的经文，加拉太书，那个本来我们列这个22节嘛以后哈，但是我觉得前面很重要，所以我们一起来念加拉太书5章16节以后，我们一起说。我说，你们当顺着圣灵而行，就不放纵肉体的情欲了，因为情欲和圣灵相争，圣灵和情欲相争，这两个是彼此相敌，使你们不能做所愿意做的。但你们若被圣灵引导，就不在律法下。情欲的事都是显而易见的，就如奸淫、污秽、邪荡、拜偶像、邪术。仇恨、争竞、记恨、恼怒、结党、纷争、异端、嫉妒、醉酒、荒宴。我从前告诉你们，现在又告诉你们，行这样事的人，必不能承受神的国。让我们再看，圣灵所结的果子，就是仁爱、喜乐、和平、仁爱、恩慈、良善、信实、温柔、节制。这样的事没有律法禁止。凡属基督耶稣的人，是已经把肉体连同肉体的邪情私欲同定在十字架上。我们若是靠圣灵得生，就当靠圣灵实事。好，各位，我刚才讲的是不是很明白了？我们有两个选择。好，神一再的
交代，一再的警戒我们说，不要选前面那个，要选圣灵，靠圣灵得生，靠圣灵行事。好，我们再回到前面那个16节那个地方，你看这个地方是不是讲得很清楚？好，你不能两者兼顾，你不能，就说这件事情不会让你平平安安的，一直到你见主为止啊，每天都里面等分成顺圣灵跟顺着情欲，这是不可能的，因为这两个东西在里面会打架，你知道吗？打架打到一定程度，你会受不了，说哦，这个我只能选一个，好，我要不然选圣灵过生活，要不然我就要选情欲。可是各位，我跟你说，其实以天然人来讲，好，而且我们的周围的社会，我们旁边的人都其实不断的在鼓励我们，就说放轻松嘛。来，我们看下一页，放轻松，好，就跟大家一样就好，你干嘛那么孤僻，那么偏呢？对不对？好，人家要去干什么你就去嘛。所以我们刚才看那个标语，就是他们游行的时候标语，有没有看到？你特别有一张标语有没有看到？别再假惺惺了，我们都是变态的。你有没有看到那张标语？好。我跟你说，那个放在标语，你觉得很突兀，对不对？其实这件事情发生在我们的周围，你周围许多的人叫你去做这个做那个，如果是顺着情欲去做，其实就是在告诉你说，没关系，大家都一样，都是那样子。可是不要忘了，神特别交代，做了这些，就说你顺着情欲下去撒种，你让情欲来主宰你的生命，的最后结果呢是，做这样事的人不能承受神的国，而且不能结出圣灵的果子，不可能嘛，因为你里面是情欲在做主。相对的，也许你在你周围的人，你看起来是个怪咖，别人看你很奇怪，说你为什么这么多的原则？但是各位，如果你是顺着圣灵，在聆听圣灵声音，顺从圣灵引导，然后靠圣灵行事，很快的你会发现，在你的周围，在你的身上会长出跟你原来生命不太一样的地方。好，我们刚才讲浇灌式跟充满式。刚才仲凯弟兄在这里说，我现在有个感动，请你们家人或者是弟兄牵手，来一起祷告，然后感谢主，然后说神很爱你。这个叫做什么？这个叫做浇灌式。因为仲凯弟兄，你上台前有准备好这一段吗？并没有，对不对？好，我觉得你应该没有才对。但是你当时神在跟你讲话，你听到了，而且你顺服，说那个我愿意这样做，然后你把它讲出来，好，这个叫做浇灌式。好，神会给你这样的启示。好，前两天我听一个牧师讲，他就说他在替他们教会那个就新受浸，他主持新受浸聚会的时候，然后呢，他每次看到有新受浸，就像我们今天下午一样，有人新受浸就很开心。一半的时候，你知道吗？突然圣灵跟他讲话，他说现场传福音，问大家有没有人要受洗，然后呢，他就说好，我愿意。然后就说我们暂停一下，圣灵感动我说，在我们当中有人因为看到今天受浸聚会，发现他的生命缺少这个，他愿意在今天决志信主，并且进到那个受浸池里面受洗归入主的名下。好，如果有这样的人，我们现在开始祷告，请你到前面来。好，然后他就低头祷告。他说他还记得他祷告是这样，因为你知道为什么这样吗？因为不敢看。然后呢，他一边祷告一边想说，这真的是一件蠢事，我为什么干这样的事情？你知道为什么蠢事吗？因为如果没有人下来就糗了，对不对？就说我顺着圣灵做，然后可是大家觉得我很奇怪，然后说不照规矩做，不照 SOP 做，然后你就还搞这种花样。你看现在你糗了吧，对不对？结果呢，他低着头祷告说，就听到稀稀疏疏的声音，然后他抬头看，不敢相信自己说，居然有好多人出来排队，就这样排过去，说他们要受洗。然后他眼看着一个一个穿着，因为大家来参加受浸聚会，穿着礼服啦，穿着西装笔挺，就这样给他进下去，没有来不及换袍子，就这样给他进下去。然后他一边为他们施浸，然后一边想说：主啊，你祝福他们的衣服不要毁掉。他真的在里面祷告，那他们衣服出来的时候还是很光鲜亮丽，不要毁掉。他说整个教会那天就充满喜乐，然后大家振奋不已。说我们教会真是蒙神所祝福的，
很感人，你知道吗？我听他讲说，我真的觉得说，这样一个主任牧师，这样尽心竭力的在那个教会里面，然后他还敢大胆的顺服那个圣灵的声音去做这个事情，我觉得是很感人的一件事情。但那个事情呢，不是每次都发生。如果每次都发生，大家都说啊，又来了，你接下来中间就要停下来，又要鼓掌，对不对？没有啊，他就那一次嘛。好，这个叫浇灌式，对不对？好，那什么叫做圣灵充满式的圣灵充满？就是你的生命呢，不是一时的，不是只为了那个目的，好，不是为了那一件事情，是你的日积月累，你的生命会成长。所以呢，你的生命上会出现叫做圣灵的果子。好，举例来说，我们的张爸，你不论何时何地看到他的嘴角都是45度往上扬这样。好，那你问他为什么会这样，他也讲不出来，对不对？但是呢，那就是他日积月累的结果。他的里面的圣灵的工作，让他有这个喜乐的表现在他的身上，那就叫充满式的。好，各位弟兄姊妹，我们今天要讲的呢是充满式的，是你我都做得到的。因为浇灌式是神因着侍奉，他在特定时间、特定人身上，他会做这件事。可是我们每一个人每天都应该要追求被圣灵充满的日子的生活，以至于我们顺着这个投资下去，我们就会出现圣灵的果子。我们再看下面那个大纲，我现在已经进到大纲的第2页去了哈，第2大纲。所以我们今天要讲的是 how， 就是如何做到这件事情。在我们刚才讲的这个加拉太书里面，都讲2句话。一个呢叫做要靠圣灵行事，因为我们如果靠圣灵得生，我们就要靠着圣灵行事。所以步骤1很简单，你要靠圣灵行事。靠的意思我跟各位讲，蛮难的。特别像我们这种人，就是我们都会靠很多我觉得可靠的东西。可是靠圣灵呢，就开始就像我刚才讲的牧师做那件事，他开始冒险，他开始把一点主权交出去。好，慢慢你就交出更多的主权，以至于你最后就相信说，我把我交给耶稣管，要比我自己管要更好。好，所以你要就是靠圣灵行事。我们等一下会示范怎么做。第二个呢，很具体可行，叫做呢，把圣灵果子相对的反面特质的东西呢，把它定死。好，所以我们刚才讲说要定死，对不对？那虽然大家想说怎么定啊？这个，所以我还看到有些地方那个什么复活节游行的时候，还每年就挑一个人，还真的把他钉在十字架上。这我觉得那真是羞辱耶稣的事情，因为耶稣说：“我一次上十字架定了，就为众人赎罪，对不对？那怎么你又去定那个东西，对不对？”但是各位不开玩笑，你我每天其实都要定这件事情，就是把那个跟圣灵果子相反的东西呢，你要把它钉在十字架上，然后呢，你退后2步说。我的邪情私欲已经定在上面，跟我没有关系，你不能再控告我。我过去是污秽、是软弱、是畏惧的，现在我站在后面欣赏，你已经被定在那里。你就跟神讲这一句，你就这样祷告，然后你做宣告，你就说我的那个反面东西已经定在那里，是不是很具体可行？好了，我们来看那个底下那个表我没有记在那个大纲上面，所以大家可以拿回去慢慢操练但我今天没有时间把所有都讲完，我只举几个例子来跟各位说第一个，圣灵的果子，第一个叫做什么？仁爱。仁爱就是爱嘛，对不对？好，那仁爱的特质是什么呢？爱的特质很简单，哥林多前书13章。好，这里讲什么？爱是什么？恒久忍耐，又有恩慈。爱是不嫉妒，不自夸，不张狂，不做害羞的事，不计算人家的恶等等，对不对？这些都会，对不对？好，那个。我儿子凯信结婚的时候，我记得那次我当司仪吧，那天那个诗班上来唱《爱的真谛》大家都洋溢在一片祝福跟喜乐的里面那结束之后呢，我就滥用我的司仪的特权，我就说：好，你们2位都是从主日学出来的那个启正跟凯恩，你们现在把《爱的真谛》默念一遍，再讲一遍他们2个当然傻在那里开玩笑的，不会那么狠我就让他们。可是这件事情呢，是真的就是爱的特质，对不对？好，所以我们来操练一下OK， 所以如果我们说爱的特质是这样，那它反面特质是什么？冷漠，还有很多了除了冷漠之外，另外就是说多为自己着想，嫉妒，比方说这个求自己的益处，然后比方说计算人家的恶，这些都是反面特质OK， 所以我们要怎么做呢？好，来，我们要操练就是把反面的东西定死，然后把正面的属于圣灵果的特质呢运用出来，就这么简单。好，所以我们来看所以来，首先各位你心里想一下，
我最不爱的人是哪一个？好，对不起，这太困难了。你呢？不爱的人可能有5个了哈。你从最底下那个开始哈，从最简单的开始哈。就是介于爱与不爱中间那个，就你可能不太可爱的那个哈。你今天你想好了没有？想一个人哈，不要想我哈。想一个哈，想好之后呢，好，爱的真谛告诉我说，不要嫉妒。如果你跟他说你是嫉妒的话，你就说，我下定决心，而且我要宣告，从今天开始，我不要嫉妒他。求主让我看见，为什么我不要嫉妒他？为什么他的特质、他的好，是我可以学习，我可以去赞美他。我不要嫉妒他。OK， 你就开始这样想。然后你说，如果你跟他的问题是，你跟他会争啊，会争，就说，就求自己的艺术嘛，求自己艺术，我就想到我一个同事的小孩，他就说有一天他们很小孩也是主日学的时候，那个姐姐说那个，他想要一个自己的衣橱这样哈，然后弟弟就说，姐姐你这样做就不对，你这样不够爱人哈。他说哦，还引用圣经吗？说为什么不够爱人？因为圣经上说不求自己的衣橱。小孩很厉害，他有记住，不要求自己的衣橱啊，这样你们有加深你们记忆吗？所以爱的一个特质叫做不求自己的益处啊，不是衣橱啊，是益处。来，怎么操练？很简单，当你在碰到那个人的时候呢，你就说，你心里想就好了，你就说，我本来可以跟你争的，这个东西本来是我的，好，我应该不要吃亏。你当下呢，心里就宣告，就说：“我愿意不求自己的益处，我愿意在我身上表现出这个爱的特质。我不跟他争。你1次不跟他争，2次不跟他争，我跟你保证，第3次他就会问你说你是怎么回事。他也会看得到。各位，人都是这样的，人不会单方面一直这样欺压你，一直好像占你好处。”当你开始不跟他求自己的益处，不跟他争的时候，他反而会倒过来想他这样做对不对？于是有一天他会说：“对啊，你是被雷打到啊，还是怎么回事？怎么会这样改变？”然后神就赐给你一个很棒的机会，你就说：“因为我在操练爱的真谛，因为神跟我说要爱你明白。”因为我本来觉得你不太可爱，我这句话可以省略。神跟我说要爱你，所以我决定要不求自己的益处，不是益处。我决定我要爱你，你就这样跟他讲。那个人听1次听2次，他真的就会被你带来教会。然后说我也想认识那个教导你爱人的主，他就会产生兴趣。那个东西，各位，等到那一天来临的时候，你给自己贴一个便利贴啊。说我有仁爱的果子 ，OK， 那就很正确嘛，因为你的生命人家看见，而且那个东西叫做果子，对不对？好，我们再来看，下一个我们来看喜乐啊，喜乐 ，OK， 好，喜乐呢，它的特质是什么？叫做从内而出，不靠环境的乐观。好，这几句话有意思吧？哈，一般我们会快乐是因为最近实在是很顺利哈，这个。诸事皆宜，好，所以我很快乐。如果环境不好呢，我们很多人就觉得，这个好像电影都这样演哈，这个不顺的时候，我应该就可以做一些这个反抗的动作啊，发泄的动作啊，这个放纵的动作，对不对？好，可是喜乐呢，神给我们的喜乐，好，真正那个喜乐是不靠环境，是从里面出来的，你不用等别人给你，好，不用等别人好像对你特别好，但你就有这个喜乐。那反面特质呢是沮丧，是那个要靠环境，是那个起伏很大，是那个强颜欢笑，知道吗？因为表面里面很难过，可是你外面要装出来，因为叫做你这样久了会得神经病，你知道吗？因为里外不一嘛，好，这种人不会长久。我们的国文弟兄绝对不会有这个问题，他里外都是45度角往上的啊，对，所以要一致 ，OK？ 那我们怎么操练啊？来。这里我写了一个，就是说，那个你可以把，因为圣经告诉我们说，不要忧虑，对不对？一天的忧虑一天当就好，好，把凡世界的祷告、祈求、感谢来交托就 OK。这样讲，大家做得到吗？
做到吗？有人做得到，有些人没有反应，大概就是有点问题。我来举一个例子哈，也是我最近听到一个讲师，他说什么？他是一个专门研究这个，给很多大公司做顾问的那种人哈。他做了一个很有趣的实验。他说呢，那个有一个人寿工厂叫做大都会啊，然后呢，他进公司都要考试，所以他考的结果呢，Top 10% 就是那个最10%的呢，有一组人，啊，但通常都只取那一组人。可是那一次呢，决定做一个实验，就是同时取2组人。OK， 那你一定想说，就是第一个10%跟第二个10%嘛，哈，不是，他取了一个最后10%，就是最聪明的10%跟最笨的10%，2组哈都给他们机会去实习，啊，就是你们去卖看，去试试看这个人寿的这个业务，这个销售业务，对，所以但他们2组人呢，他们故意的哈，分别放了一个不同的领导人在里面，一个呢就是会鼓励他们乐观的，另外一个呢就是平常的领导人而已哈，放在最聪明的那一组，最笨那一组给他放一个那个乐观的啊，就是会用喜乐来鼓励人的哈。结果你知道这2组发生什么事吗？他们出去的时候都是好像美国金融危机最糟的时候，所以业务很困难，那推销非常困难。然后呢，那个最聪明的那一组呢，很聪明哦，他们读书也好，做事情一路从小到大都很好。他们开始出去推销的时候，就发现到处碰壁，好，到处碰壁。然后呢，开始就发现没有他们想象中那么简单。然后突然发现说，这个业务哈，在这个季节哈，在这个时期推太困难。可是那最笨那一组哈，是不是碰到同样的环境？完全一样环境，对不对？好，也是碰壁，也是这个说不要，那个不要。可是他每天回来，那个领导人就鼓励他们说：“没关系，好，我跟你说，我们本来哈就不被看好，好，然后呢，我们这个虽然这些人不行，可是我们不要放弃，我们明天再试。这些人试不成，我们就试另外一群人。好，结果你知道，比方说3个月之后，他的业绩，你猜猜看是怎么样？最笨的那一组哈。”的业绩是另外那一组超过53%，请注意哦，是最笨的那一组哦，超过最聪明那一组53%。后来他们去研究怎么回事呢？那个做这个研究的人，他就归纳出3个原则，3P 原则哈，3个英文字母的 P。他说最聪明的人哈，那一组呢，也是我们一般人都会犯的错误，就是我们碰到困难的时候呢，都把它当作是我的问题，叫 personal， 我的问题，好，所以。他不买吗？他拒绝我吗？他觉得我们产品很烂吗？他说我们都没有良心吗？那就是大概是我的问题。第二个 P 是什么？第二个 P 呢是这样的人呢，很容易觉得我这个事不成哈，我是1个、2个、3个不成就。这个大概显示出所有的人都是这样想，叫 pervasive， 就是他会把几个个案当作是全面的个案。好，这个是不是我们常常犯的问题？当我们觉得我这个事情试也不成，第2个试也不成，第3个也不成的时候，我大概会推论说，几下事情也都是这样，我不要再试。好，第3个 P 呢叫做永远，叫 permanent。说呢，这样最聪明那一组人相信哦，这样的情况就是经济不景气啊等等会一直持续下去。所以呢，我的衰啊，我就正好碰到这个时间了，就差不多了啊，不用再试了。所以他就说，这个3个 P 呢，就给很多领导人很大的震撼。很多人用了这个方法之后，就发现说，真的，圣经上讲的这个喜乐哈，就是讲出这件事情来，不是看环境，不是看人，但是只要我们每天跟神连线，有那个喜乐，自然就发挥那一天最棒的体力、最棒的智力、最棒的成绩。好，这就是神。其实你看这个人要花这么多时间去研究，实际上已经在告诉我们这件事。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操练过，我有操练过。好，我曾经从非常忧郁的情况，我信主之后呢，开始操练这个。我每天早上醒来呢，就跟主耶稣祷告说：“哇，真感谢你！你知道我感谢什么吗？我还醒过来。”你不要觉得这很特别，很多人晚上睡觉就没有再醒过来，对不对？然后第2个呢，我就说：“感谢主，我4肢都还在。”好，有没有？真的很感谢主啊！然后我出去这个
跑个步，这个感谢主啊，对不对？好，然后我今天又有新的一天，昨天很糟，那是昨天嘛，但是我今天又可以重新开始，所以神借着这个人医治了我这个容易忧郁的疾病，你知道吗？这个是千真万确的事情。好，我们再往下看，好来，那个时间关系啊，我看我们直接来讲那个恩慈好了啊，恩慈啊，恩慈。恩慈呢比较不容易捉摸啊，因为有人把它翻成 gentleness 啊。那这件事情不是只是要我们彬彬有礼而已 ，OK？圣灵果子在恩慈这个部分表现出来是什么哈？要跟人发生关系，因为你跟人相处，所以呢，如果你能够表现出真诚、关怀的具体行动的话，你的身上就会有恩慈的果子跟恩慈的特征。如果你的身上常常表现出来是负面的，是憎恨的，那你身上就没有恩慈。OK， 好，你知道我现在常常坐电车啊，我每次上电车，其实我觉得开电车的人蛮可怜，蛮辛苦的，因为他们每天人家不见得愿意跟他讲话，所以他常常听广播电台。那广播电台里面的人呢，讲的话呢，我经常下班的时候听，对不对？那下班的时候听那一段，我就想说。哇，这些人日子真的是有够可怜。他讲的东西都是那么的负面，都是那么的消极，讲的好像真的就完蛋了，你知道吗？那我在想，那个司机如果一天都听这个的话，他日子会好过吗？大概不好过。OK， 但是基督徒很怪，基督徒呢，明明看到，可是他表现出来是正面的，他会去关怀人，他会用神的话正面积极的去鼓励人，那个就表现出那个恩慈来。那我最近也是听一个见证就是那个大家记不记得那个美国曾经有一个5星上将叫 Colin Powell， 那个叫什么鲍威尔是吧？他后来还做过国务卿嘛。那他是牙买加人，就是黑皮肤的哈，所以做这个都很不容易。你可以想见，从他当军人，然后后来当将军，是当国务卿，一定有很多这种歧视啊、负面。可是他有一个特质很好玩哦。他说什么？他带下属，他因为有无数的领导经验嘛，所以他很清楚知道他要怎么对待他的士兵，怎么对待他的属下。所以那个访问他的牧师还说：“是不是像电影演的一样哈？就是你每次跟你属下讲话，就说 That's an order， 就说这是命令，他们就照着去做，对不对？可是这个鲍威尔说什么知道吗？他说很奇怪，我当军人跟当将军这么久啊。”我还真的从来没有跟别人讲这句话，说这是命令，你照做就对了。他说从来没有这样讲过。他说他的士兵啊，如果你跟他讲说这是命令，你照做就对了，他会站在那里不动，说可不可以告诉我一下为什么要这样做？你知道吗？就说这是一个会思考的一个有智力的军队，应该是这样子，不是你这个叫你跳楼你就去跳。我听过希特勒真的这样做，说他为了要这个给那个墨索里尼下马威嘛，说他叫一队来操练。左转右转，然后什么动作，然后最后就向后转，然后说齐步走，就没有喊停，前面3个人就一排一排的掉下去，这样。然后他说，后来乌托里尼去说，就吓了他说，哇，这个你的军人这么的不怕死，那你一定很厉害。好，各位，最后他结局是什么？这种军队这种国家，好，不足效力。我现在讲的是什么？这样的一个将军哈，他说他即便是在做国务卿、做参谋总长的那个职务里面，他每天下班的时候呢，会碰到那个进来清洁的那个清洁工。你知道他做什么吗？事实上他根本不用理他，对不对？好，然后呢，根本你会觉得说，这个打扰到我，对，又去玩那种，对。可是呢，他说他每天呢都碰到他的话，他不见得在办公室嘛，哈。但如果他碰到他的时候，他会停下来。他记得他的名字啊，比方说他叫 Mary， 他说 Mary， 他说你的孩子怎么样？好，你的身体怎么样？然后他问完之后呢，他说他会有一段时间他会跟他讲 Mary， 我要你知道一件事情，你做的工作非常的重要。然后那个 Mary 就会说，你大概是那个安慰我，然后鼓励我一下哈，我做的东西哪有你重要呢？对不对哈？但是呢，Powell就特别要跟他讲清楚。他说什么？他说，因为呢，每一个进到我办公室的人，他都说，参谋总长，你的办公室好干净，好漂亮，你的桌子是闪亮，你那玻璃一
点那个灰尘都没有，你那个摆设那个非常的整齐。这件事情我要让你知道，是你所做的，你的工作有价值，你做的事情是代表美国，你做的事情是让众人看见我们的纪律、我们的整齐，还有我们的效率。听到这话的人，各位，你觉得他会好像觉得这边进去那边出去吗？绝对不会的。那个人会记住说，有一个5星上将这样鼓励的，好，说我的工作是有价值的。各位，这叫圣灵的果子。OK， 如果你真的这样做，人家就会在你身上看到这个果子，叫做 gentleness， 是一个恩慈的。你这个人不仅只是会说话，不仅只是位高权重，而且你是真的关心人，这是一个圣灵的果子。好，最后呢，我要利用一点时间跟各位讲，我们常常讲嘛，最后第3大点，我们常常讲说，那个圣灵的果子跟福音的果子，好像这2个是分开来，对不对？就是我们常问说，你有没有接触福音的果子？就是我今年传了几个福音等等哈。我今天有一个很大的感动要跟各位说哈，事实上这2个分不开。你的生命的圣灵的果子会决定你传福音的时候，人家看到什么。人家愿意听你的福音，然后愿意被吸引来到小组、来到教会，是因为他看到你所做的。所以这2件事情呢，不能分开。好，我接下来挑战各位一件事情哈。各位我们今天的周讯里面有夹一张纸嘛，你各位拿出来，叫做邀约守望者。好，我跟各位讲一下这怎么做。我请问各位一个问题：我们刚才讲的这些圣灵的果子，我们讲了，你有没有照着顺着圣灵行事啊？我们以前呢都说，你看填写的名字是我们安德烈行动你要交出来的名单。我今天倒过来做，各位听听看啊。今天这张单子呢，其实是你的自我体检表。体检什么哈？体检说你今年这一整年呢，曾经跟谁谈到福音，或者是他曾经问你在哪里聚会，你是过一个什么样的生活，或者你心里呢，不但对他有负担，而且你曾经向他要发出邀约，就在今年的里面啊，你不用去想很久以前什么800人没联络，然后突然因为要填这个单子，所以突然打个电话给他，不要这样做，因为除非是你感动你了哈，不然那个效果不大。我今天要各位呢帮忙挑战你一下，你想一下，在今年里面，因为你去接触别人的生命，你的生命接触到他的生命，以至于你曾经做过我刚才讲的几件事，传福音给他，做见证，你邀请他来，或者你曾经送他礼物，或者你曾经安慰他，你曾经为他祷告的，你把名字写下来 ，OK， 你能写出代表重点也很好，然后把那个名字呢 copy 在底下，再写一个，然后把下半段呢撕下来，然后我们等一下会收集起来，我们会为你祷告。但是各位，今年11月底了哈，快要12月了，今年就要过去了。我觉得我们是交账的时候，我们除了感恩，我们也要交账。我们对神说，这是我今年一整年我接触过的人的福音朋友，我愿意为他们祷告，而且我愿意带他们来到12月21的福音聚会里面。12月21号，我今年用一个新的做法，什么做法呢？就是5点半到7点，先敬拜，戏剧跟短讲。7点之后呢，带到各个群组，还有这个聚会里面小组，然后在群组里面吃饭。所以以往我们都很赶着，有没有？最后节目，这个播比较久，然后大家很赶着要回家的。今年正好倒过来，我们前面先短讲跟敬拜赞美，把更多的时间留在各个群组里面。你们在群组里面，依照你们群组的特性来招待他们，来跟他们谈，来。甚至你可以准备一点节目，我知道好像有些小组准备叫做交换礼物，那大家都带一个礼物来交换，这个也很好。OK， 无论如何呢，你把他带到12月21号的聚会里面，你就跟他说，我们还有一个名字叫做什么？下面取的名叫团团圆圆是吧？团团圆圆回家，就今年最夯的团团圆圆，对不对？那个
团团圆圆回家看看是吧？还是团团回家团团圆？这个名字很好啊，我们回家团圆。你把他当家人，你把他带回来，然后你说我好想邀请你回到家里面来。我们一边填这单子的时候，我们一边请敬拜团队在我们敬拜团队最后再有点诗歌，再来跟我们有点回应。那我们一边现在开始写。敬拜团队。那你现在写完最后面的撕下来，你传到你的左手边哈，就是每一块的最左手边，那招待会收起来。你如果没有笔的话，你可以举个手，那个招待是吧？大家可以花点时间想一下。欢乐与苦难的人，我谢谢你，
呼召我们到那个永生的那个荣耀的里面。我知道我们都是不配得的，但是你说，你把你自己给了我们，耶稣，你把你自己给了我们，又把圣灵赐在我们当中。我求你，让我弟兄姊妹每天的生活里面都满了圣灵。我们每一个人都愿意把那个圣灵的果子结出来，把那个负面的特质钉在十字架上，因此我们就成为圣灵充满的人。谢谢你，求你祝福我的弟兄姊妹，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